千锦莲菜上市喽！你看，非香，很简单，又很好做，又很健康。好不好？先打开一下。因为实际上它上面都有做标签，所以 A 的部分香芋是先煮，好，那这是 B 出来是 C E F， 保证你很快就上菜咯。好，哇，我们可以看到有猪脚，